主后2023年2月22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真正会好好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，创世纪45章第1节到28节。约瑟忍袂牢，对遐个伫伊身边服侍的人话讲：“恁拢出去。”约瑟对伊个兄弟表白身份的时，无别人在场。伊出声大哭，埃及人听见，消息嘛传到埃及王的王宫。约瑟甲伊个兄弟讲：“我是约瑟，我的老爸还永远无。”伊个兄弟拢惊甲硬气，毋知要安怎应伊。约瑟阁甲伊个兄弟讲：“较我来我遮咧。”因就活去，伊讲：“我是恁的小弟，互恁袂来埃及的约瑟。恁毋免因为卖我来遮心艰苦自责，这是上帝派我代成恁来，通保全大家的性命。呾期限已经2年，还有5年袂当种作，无通收成。上帝派我代成恁来，是要留恁的后代伫世间，要解救恁，保全恁的性命。安尼看起来，派我来遮的毋是恁，是上帝。伊阁互我成做埃及王的首席顾问，做埃及的宰相，管理全国。恁着赶紧去甲老爸讲，你的囝约瑟安尼讲。上帝互我做埃及的首相，请落来我遮，毋通延迟。你甲你的囝、你的孙，甲牛群、羊群，以及一切所有的，拢通来住伫离我无偌远的高山地区。我要伫遐奉待你，因为还有5年的期限，才免你甲全家以及一切所有的歹过日。约瑟阁讲：“呾恁甲小弟便雅悯拢有亲目看着我，阁甲我讲话，恁着将我伫埃及一切的荣光，甲恁所看到的事，拢甲老爸讲，阁着赶紧接老爸来我遮。”讲煞，约瑟拍伫伊的小弟的颔棍啼哭。便雅悯嘛拍伫约瑟的颔棍啼哭。约瑟阁甲遐个兄哥3针染地好，后来伊的兄弟就甲伊讲话。这风声传到埃及王的宫内，讲约瑟的兄弟来啦。埃及王甲伊的人臣拢真欢喜。埃及王甲约瑟讲：“你着甲你的兄弟讲，恁着将物件互精生宰，出发倒去迦南地，将恁的老爸甲恁的家眷拢总接来我遮。我要将埃及地上好的物件互恁，恁嘛通食即所在的山珍海味。当我命令你，着对埃及地派车去，将因的某、因的囡仔，甲恁老爸拢接来，叫因毋通珍惜厝内的物件，因为埃及全地的好物，恁拢通享受。雅各的囝儿就照安尼去做。约瑟照埃及王的吩咐，互因请甲路中需要的食物，阁互因逐个人一套衣服，毋过互便雅悯300块银衣服5套。约瑟送互因老爸的礼物，有公的驴仔10只，载埃及的好物；母的驴仔10只，载五谷饼甲食物，互老爸多年通用。约瑟送因兄弟倒去，阁甲因讲：“恁伫多年毋通冤家。”因对埃及倒去到
甘地因老爸雅各遐，因对雅各讲：要是亚瓦地搁做宰相，伫你埃及全地，雅各拢无反应，毋信因的话。因就将约瑟甲因讲的话，拢对因老爸雅各讲。雅各看到约瑟派来要载伊的车，心就活起来。雅各讲：有够好，我的囝约瑟还活地，趁我还未死，我要去见伊。以上真正会和好。英国杰出的戏剧家莎士比亚捌讲：有智慧的人袂为着失去的物件做无必要的忧伤，伊会积极想办法减轻伤害。即句话激励咱爱有智慧应对所拄着艰难处境。今仔日的经文就是智慧应对的美好结果。捌互兄哥伤害过的约瑟，若要满腹想要报复，因兄哥也无话通讲。总是约瑟不但无报复之心，反倒担忧远在甘地的亲人拄遭受饥荒之苦。约瑟爱兄哥莫搁再懊悔当初的恶行。伊将家己的造物归因伫上帝，为着保存大家的性命，找伊先到埃及。约瑟安尼宽大的心胸，使人感佩。的确，对伊兄哥来讲，懊悔是无啥路用，因为困难还伫头前，眼前爱做代志还阁真济，简单会当向前看，专注迎接未来的挑战。约瑟经历甲亲人长期分离的痛苦，当伫埃及和兄弟相认，彼此互相揽抱、痛哭、言归于好，看见因兄弟之间无过三嫌怨切，真情流露，使人感动。伫前几章的描述中，约瑟一再指称兄哥是侦探。互因充满紧张甲担忧，不过，迄只是约瑟的策略，要拄拄达得咱仿效的好步数。约瑟要甲因兄哥和好的目标是对的，过程中使用方法若像无啥理想，检采这也是伊唯一通想到的方式。不过，伫今仔日的经文中，咱通对约瑟学到一个宝贵的功课，就是饶恕会当带来真正的和好。对约瑟甲因兄哥和好的故事，咱看到和好毋单单是一个目标，更较是爱用正确方法解决。伫这个过程真正需要智慧。去年5·5战争爆发，我实在真好想象安怎抚平人民受伤的心。经过战争的摧残，通想看卖人民有偌痛苦，未来爱付上偌济代价，才通抚平人民的伤痛呢？对这个流离失所的乌克兰人，搁着安怎重建受伤的心灵呢？28和平纪念日即将来到，也互我想起台湾人过去所受的冤屈甲苦难。台湾教长教会用信仰关注台湾，除了长期关怀28受难者家属，帮助因行出伤痛，也呼吁互相放下歧见，彼此合一。过去的伤害已经造成，心中缺憾虽然学得弥补，总是犹原通用信仰来面对苦难甲伤害。相信上主的确亲自安慰受苦的人，
大多数台湾人已经觉醒，我深深期望社会会当看见公义和平的价值，搁看见生命的可贵，真正实践好好的功课。耶稣来到世间，牺牲伊的性命，互咱甲上帝和好。咱的罪伫倒位遐济，主的恩典伫遐是搁较济。主耶稣来是要引导隔绝的高墙，带来真正的和好。默想，我愿意主动和遐个捌辜负我的人和好无？我愿意主动和遐个捌辜负我的人和好无？做来祈祷，听我的主啊，感谢你安尼听我，互我看见家己的软弱和罪恶，求圣神搁再饶赦我，互我学习耶稣的榜样，通做到真正甲人和好，奉主耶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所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